带越南老丈人一家回国办酒席，胡子叔叔留下看家，给胡子叔叔和婶婶买10天猪肉，留下100万生活费。我们东西都收好了，总共3个大箱子，1个大包。三姐要拉那个大箱子，不要去拉什么回来。你问妈妈家里的事情都安排好了吗？叔和妹là chuẩn bị hết đồ với cả sắp xếp nhà không rồi. Chuẩn bị hết rồi, sắp xếp xong rồi, còn bao nhiêu ở nhà đã có chi đâu. 妈妈说妈准备好东西了，家里安排好了，还有什么事情的话，婶婶在家干。婶婶在家干。这样子，我们现在出去买一点猪肉，给胡子叔叔还有大伯还有婶婶留在家里吃，好不好？还有小舅子。因为我们这次去的话也比较久嘛。这次我们去没有带婶婶，婶婶她也是自己说在家里看帮我们看房子和照顾胡子叔叔大伯啊，这个要辛苦婶婶了啊。哇，你看这个冷不冷？他不冷，他说只他在来就我冷，这边的话不冷。到时候我们到冬天了，可以帮我买个帽子啊。对，这样帽子就不会冷，不会吹风。哎，海兔吗？说。到时候帮我弄个膏药。到时候手的话，我去我们那边给爸爸看。去看就知道了啊。他说没什么，这个等几天。有可能是天气冷，然后他去外边挂，所以他必须得才被痛。放心吧，我们到时候如果海兔，我们去看看啊。爸爸说你买的话就买少一点，这边下还有一点的。然后你想到胡叔真的太周到了，每个人都那么想。珊姐，你看今天又穿这么好看，你看。没有，你看他拉那么大箱子去干啥？Ôi rồi đi hết rồi buồn lắm không à？ 我在家全力去玩了，他在这一个人好难过。哎，孤独，跑着我đi nốt， 跑也去奶奶家了。很快就回来。nhanh thôi， mười mấy ngày thôi。这个老板是弟弟的朋友的兄弟。那我们就在这里买嘛。他说今天他肉有点少，就是他说我们先拿一点制，然后哪天我们去了，他在家发给婶婶新鲜一点。这样也行，这样也可以。那你该说我们给他定了之后，婶婶她没有肉的时候，过个2、3天给他送去2、3斤啊，或者怎么样？你觉得呢？可以。你问他可以吗？这有4斤。这个也卖吗？这个也买了。他说还有这个就没有了，他说他在打算拿这个回家吃。那我们就把这些拿了。这些。这些钱对。那这样子，他这个应该有个5、6斤，到时候。差不多了。对，因为这个人的话是小舅子的这个同学的妈妈，她跟我们家里关系也是比较好的。谁啊？他跟你买那么多，他说这个你也买了，这个肉上次拿回去吃。这个又让我买了。那个时候在他那里买，这里是市场。二伯老婆，我看到二伯老婆了。旁边他说那天他帮我们拉住，我们不帮他买一点，完蛋了以后我不敢去市场了。姐姐，我们在这里买点骨头吧，好不好？之前我们结婚的时候是在这一家买的这个猪，那我买他一点骨头吧，好不好？小火锅以后卖什么？什么那么多人叫？都让我们买，这个让我们帮买。这样，你看它有骨头吗？有，它只有这个骨头。这骨头。这骨头都是骨头，没有肉。这个没有肉。那就帮他买一头肉就行了。买头肉吧，买头肉吧。一个就可以了。你给他说一下。就想买点骨头。就买这个吧。都会把生意照顾一下。买了这2坨，再加旁边这一坨，就可以吃个4、5天1周。到时候，这个阿姨再给我们送过去，都照顾一下生意。这些人都是熟人，都认识嘛，然后不买也不太好。拿过来让我们买，非要我们称。我感觉没有快跑了。你瞧，买了吧，这个买了吧，不容易，他也不容易，买了吧，因为他只是这么。你这么女婿那么好了。
đấy là để dành cái đấy thôi. 你看，我们好久没有去市场了，我都不敢去市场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帮这个人买也不好意思，那个对对，哎， Đi sang bên đấy rồi nhá. 他说你去那边一路顺风。谢谢，干麦干。好，那我们走了，走吧。越南这边现在越来越有这个过年的味道了，好多，很热闹，特别好多摆摊的。我们店在这个地方，这边给朋友们看一下。刚刚奥伯母见到我们呢，他说你还没去中国吗？他问我，然后我说等一下去嘛。哦他说那好，他笑了。我说我是牛菜。婶婶，人家买那么多。这个是留给婶婶和胡子叔叔在大伯在家里吃的啊。然后这个几乎全部是瘦的，这里只有10多斤。到时候如果吃完了的时候啊，他那个人他会送过来给婶婶说啊。他说在家里就啥都可以，怎么你买那么多呀？去了不用还管姐婶婶呢。你想太周到了。那么忙却还那么关心婶婶呢。Xuân ơi, mai hôm nay Xuân đi rồi thì Thím thì ở nhà trong nhà còn cấy cho bố mẹ nữa thì Thím không sang ăn cưới của cháu được. thì cho cháu cho Thím thông cảm cho Thím nha。婶婶说，这次的话就是说我们结婚在中国结婚，他就去不了了。他说他在家看家和因为他也很想去，但是家里没人看，希望你理解一下。是辛苦婶婶在家里看家是吧？然后小叔也在那边，然后婶婶也就不用想那么多，没有什么不好啊。送完了，không sao đâu, có ông công được rồi。也跟婶婶说。我跟婶婶也是，那肉可能吃不了那么久啊，也是给婶婶留一点生活费，还有剩下的就是啊，还剩下的就是家里不是秧吗？很多秧，马上要抛秧是吧？如果我们回来没来得及的话，就让婶婶帮我们请个人帮我弄一下，好不好？Xong mà đưa cho Thím tiền ở nhà ăn với cả ở nhà cấy。你们cháu không về？他说他不要。这个生活费除外，还有就是其他的啊，就是帮我们助人抛秧，如果没回来的话。Xong rồi nếu không về kịp Thím thuê người。婶婶说你不用给就是家里有蔬菜，然后你刚买肉了，他也没有话少，他还有一点钱。其他的你因为回来我们要至少可能要10几天，他不回来，那么多人这样。他不好意思，他说你天天给他米啊，他不好意思啊。你跟婶解释一下，你说是这个我们要租人，懂不懂？如果你不给别人拿钱的话，你教别人的话，别人他可能也不会做。xong rồi là ý là tiền Thím trả khác ấy Thím đi đổi công cũng được, không cần phải thuê đâu。婶婶说不用租人，他去这几天别人扎秧，他去帮别人扎，然后别人帮我们扎。这么东西怎么弄得完xong rồi nhiều thế làm sao mà cấy hết được？那些钱，他说泡很快。那些钱，胡子叔叔还有丈母娘、老丈人还有婶婶。那么辛苦弄出来，如果不栽上的话，多可惜啊！好，先拿着吧，拿着。Xuân đi đâu mà cũng nghĩ tới chú Thím là Xuân tốt quá。他说你真的对婶婶，我们一家太好了，去哪里都想那么周到。还有就是小叔的话在那边，你婶婶放心，好不好啊？Xong rồi là chú công bên này Thím yên tâm không có bạn nào đâu。我说婶婶放心，小叔在那边没有什么的。我biết tiếng đâu mà cô nào Xuân。他说小叔语言不通，那怎么有啥事？主贵嘞。行，一个胡子说，今天我就要，我们回去要很长一段时间才会回来。他在家里就干活，慢慢干，累了就休息，不要一直干。Chủ quyết, Xuân bảo là Xuân về Trung Quốc nửa tháng, xong rồi Chủ quyết ở nhà làm ruộng từ từ làm nhá. Thế gì? Thế gì? 他说你去早点回来。敏哥我了。主quyết。干活慢慢干啊。Rồi Chủ quyết ở nhà làm từ từ thôi nhá. 好，我们就不打扰他了。这次我们去了，还是租了一个车子，我们人比较多，这样呀划算一点，也差不多。5个人其实还比大巴车比较划算。方便主要是。妈妈说她快要贴那个晕车药。没人
你干嘛去呀？哎呀，弟弟好。弟弟说他要上学，他很想去中国参加婚礼，但是他去不了，也对不起我们。他说他只是去上班，也是有一点点，只是一点点的，就是祝福我们。弟弟这个的话就想当那个啊姐夫的心领了，这个钱。小舅子这个去打工也没什么啊，就留着自己在省城那邊生活上開支用。心意小宋，我anh Song bảo là tấm lòng anh Song nhận rồi nhưng mà tiền để đấy mà đi học đi ăn。弟弟听我的，他说他只是有一点没有多的，他这里去不了。对，下次再去。爸爸说你入了弟弟的心意。弟弟说你去那边身体健康，他去不了要上学。弟弟听话啊，大家听话。nghe lời nhá chưa？那我们上车走了，沈战走了，拜拜。弟弟，再看一下胡子叔叔。祖龟，拜拜，祖龟。祖龟，拜拜。他拜拜。过几天再回来啊。好，拜拜。走了。胡子其实心里他什么都明白，只是比较自闭。早上10点钟出发的，现在已经坐了8个小时了。东兴河岸离老丈家里有460、70公里的路。现在是中国时间晚上8点钟了，终于到芒街了。丈母娘今天一点都不晕车啊。妈妈说不怕了，明天不要怎么样，但是今天的话是不怕了。明天就知道了。走，我们过海关。妈妈说这里怎么中国和越南那么近，离一点点路就到了。对，这个是最近的。哦，说这边口岸还比河口的很近呢。对，这边很近。这个河口我第一次来，我感觉就是不一样，这个老街的河口。lúc mẹ thích là mẹ sang đây để chơi với con có say xe xa quá mẹ không đi được。妈妈说这里很好，那么近，以后妈妈也可以常常来用空停车过来。我们有小孩之后，他也可以来看看。但是在车上的话，他晕车去不动。看来老丈人丈母娘很喜欢我们以后有小孩的前2年在这个地方啊，因为之前我也给他说过，在这里也是今天这一次走这边也是专门看看这边怎么样啊。珊姐觉得这边怎么样？非常好，比河口大一点啊。刚刚我们是从口岸那边一路过来的。小松和秋秋就是打算我们有小孩的时候在这里东兴这个地方住个1到3年，所以说这一次带老丈人过来也是看一看这个地方怎么样。他们觉得还是这里还挺好的，是中越边境好像目前来说最合适的选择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啊，明天开始出发往四川走。感谢大家支持观看，帮我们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